能让我吃这么干净的盖码饭，也就只有他家了。裹满土豆泥的肉酱拌饭，我一个人可以炫2碗，果真是饿狼传说。码子都是大厨现炒的，热气腾腾的盖在大米饭上，不愧是长郡学子的宝藏食堂，连菜名都颇具诗意，什么花间错，花好月圆，滑嫩的豆腐和稀碎的咕噜肉拌一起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还有这饼酒妹，加了牛奶、甜酒、枸杞鸡蛋，一口下去有被惊艳到。外地别朋友一直在这拍，不说了，炫饱饭撸猫了。